这是一个很显瘦的羊休闲洋装，这件好韩风哦。对啊，喜欢买，对不对？好买，下标。哎，快点买！漂亮颜色，白色颜色。好，你连穿都还没有穿，你就直接。它很好看耶！它有两个颜色，我比较喜欢我身上这个，但是逆阳比较喜欢。好啦，姐妹装 again， 可以。姐妹装，对，姐妹装。因为我刚刚一穿，我就说哇塞，这件我想买。然后小朋友说，可是你已经快生了。我说没关系，这个。可以，我生完还能穿。对，这产后都还可以穿啊，完全是是。这件又是一件完全看不出来是哺乳衣的洋装。哎，它好像其实不是哺乳衣耶。它不是哺乳吗？它是可以哺乳。哦，它是可以哺乳的部分。它就是就是做两件，就是夹两件的部分。对，然后你如果你要哺乳的话，也是可以把它当哺乳衣来使。哦，就是直接可以拉起来，旁边是可以拉起来，是哺乳的部分。在它里面，如果你当正常女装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小背心，哦，小背心的部分。对，这件超推，而且它超级舒服，超级舒服，对不 对, 对？而且又有口袋，对，有口袋，而且它弹性也超好。对，你看我肚子，对，它还可以再拉这么长，真的好厉害！看一下背面。这一件啊，绝对就是任何体型的妈咪都 OK， 而且穿到身也绝对没问题，没错，好不好？所以如果有喜欢的，一定要买。这也太瘦了吧！郭小优妈咪说这也太瘦了吧！真的，它很显瘦，我等一下去买。而且这件是韩国制的哦，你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难怪韩国制的部分，难怪它这么舒服哎、欸。再领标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Made in Korea 的部分哦。